侯府的小侯爷惨死家中。楚昭云在周推司的介绍下进入侯府查案，结果却查出杀害小侯爷的人正是小侯爷的父亲荣安侯府的侯爷。随着杜琼指明红色兽皮的来源，侯爷终于不再狡辩。看来不管我怎么解释，你们都不会信了。我当真是小瞧了你们。事已至此，侯爷还是说了实话吧，毕竟这是侯府的家事，若是家人离心，情况只会比现在更糟。罢了，卓儿确实是本侯故意吓死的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侯爷应该是知道杜卓和云娘有来往，便私下找了云娘，让她主动约杜卓。随后侯爷在杜卓极其放松的情况下，从暗道到了他的窗外，用雷公皮影吓了他。楚仵作说的不错，可本侯也是不得已而为之。是我害了三弟，若是我早日将那些皮影都毁了去，就不会有今日之事。师父说我出家心不成，果真如此，都是我的错。父亲为何要谋害三弟？父亲不是一向喜爱他吗？子不教父之过。佳儿，你整日读书，不知道卓儿那些荒唐事。他强抢民女，吃喝嫖赌，无一不沾，还从账房先生那里偷银子。他一个人拖累了整个侯府，是为府没有教好他。可三弟就算万般不好，父亲你也不能杀了他。至于做人的道理，父亲完全可以慢慢教育他，为何要这般偏激？佳儿，若有一日你成了这侯府的主子，你是救一人，还是救整个侯府？你教为父？父亲这话什么意思？罢了，这件事已经压下，不提也罢。为父承认是设了套，下了妆，可那又如何？本侯都是为了整个侯府的安危考虑。佳儿，你难道要将为父送往衙门吗？父亲有过必当罚，三弟千不好万不该，如今丧命也许就是他的现世报，可这是两码事。父亲害了杜卓一条人命，难道就要不了了之？杜家话里毫不退让，楚昭云却注意到了一直在一旁坐着不哭不闹也不说话的侯夫人。这可不像侯夫人应该有的反应，她不应该感到失望或者痛苦吗？杜家，你这是不孝。如果父亲做了错事，当儿子的要装作不知道才叫孝顺，那儿子确实不孝。你正当父子俩剑拔弩张时，侯夫人站了起来。罢了，今日也不早了，明日再说。母亲难道知晓父亲的事？佳儿，卓儿去了，你父亲也难过，有什么事还是明日再说吧。可是好了，就这样吧。侯夫人说完，和侯爷一同离开。没了一条腿的杜琼也艰难起身，一瘸一拐地离开。楚仵作，这小侯爷，既然侯爷和侯夫人说了，那便明日再说。也只能这样了。楚仵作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要父亲认罪，我三弟不能白死。杜家眸光坚定，而楚昭云则是眉头紧皱。侯夫人之前还信誓旦旦地说要为儿子讨命，等到侯爷亲口承认了，侯夫人怎么又不言不语，还当起和事佬来了？算了，明日再找侯夫人问问吧。楚昭云不解，在侯府的一个房间里，侯夫人将一碗参汤端到侯爷面前。侯爷，秀儿，我没想到佳儿日日读书，竟读出了这般迂腐性子。方才多谢你帮为父说话，为父知道卓儿去了你伤心，但这也是没法子的事。侯爷莫要同佳儿生气，他心思纯净，不懂得其中这些弯弯绕绕。不过卓儿的事，侯爷你就同我说实话吧。侯爷刚才和佳儿说的那些话，我一个字也不信。卓儿前几日开罪了人，那人恐怕不会放过侯府。本侯这般做也是为了保侯府周全。他开罪了什么人，竟到了整个侯府来赔罪的地步？我看侯爷是嫌弃卓儿整日在外行荒唐事，丢了你的脸，这才杀他。你倒是聪明，我确实是不想让那逆子再活着丢我侯府的脸。所以侯爷往日对卓儿的疼爱都是假的。罢了，慈母多败儿，都是我没教好卓儿，太过溺爱他，这才造成如今的局面。侯爷同佳儿争执也累了，喝口参汤润润喉吧。好，多谢秀儿你理解。侯爷，我不辛苦。秀儿，你笑什么？侯爷，卓儿长成了这般歪性子，认不得旁人。我读书少，只认得几个字，想着生卓儿时不容易，就难免疼爱他。可侯爷呢？卓儿做的那些事，侯爷从未同他讲过是非对错，子不教父之过，这些圣贤道理，侯爷不懂吗？可你不教他也就算了，却因为他犯了点错，就直接杀了他。你真是好利落的心思。你说这话是何意？侯爷话音刚落，突然捂住腹部，五脏六腑传来一阵剧烈绞痛，他还没来得及思索，嘴角便溢出一股黑血。你给我下毒！哈哈哈哈哈！孩子对侯爷而言来得很容易，因为侯爷不必忍受10月怀胎的煎熬，不必忍受婴儿整夜的啼哭。不过有空时来看几眼孩子便会长大，也正是因为这样，你如今才会这般轻易就想弃了卓儿。卓儿是不如琼儿和佳儿，但他何至于死于亲爹之手？你这无知妇人！佳儿说的不错，卓儿手下有人命，如今丧命是他的现世报。可侯爷杀了我儿，也该偿命。我是个眼瞎的，竟没看出来侯爷存了这般狠毒的心思。侯爷真是比男曲戏班子还会演。琼儿因你的缘故成了这般身子，卓儿又被你害了去，难不成还要我的佳儿背上不孝弑父的名声？我儿日后可是这侯府的主子，断不能让你脏了我儿的路。本侯怎会娶了你这般毒妇？侯爷还想再说些什么，却再也发不出声音，双手胡乱地抓着空气，挣扎几番便重重地倒在地上。侯夫人抬手将盛放参汤的空碗摔在地上，随后擦干眼泪，哭着冲出房间。来人啊，快来人，侯爷没了。此时楚昭云与杜家正在廊下交谈，一名小厮神色慌张地匆匆跑来。小侯爷，不好了，侯爷走了。这么晚了去哪儿？不是，侯爷他伤心过度，跟着卓哥儿去了。
什么？杜家和楚昭云都是一愣，随后匆匆赶往侯爷书房，半路上撞见小厮背着杜琼也往书房方向跑。因情况紧急，他们并未等候杜琼，先一步抵达书房。父亲，佳儿，侯爷他从今日起你就是这侯府的侯爷了，莫要伤心，先操办卓儿和你父亲的后事吧。杜家没想到父亲刚离世，母亲就说出这样的话来，可他愣了一下，就连忙让楚昭云验尸。但楚昭云看了一眼现场，就已经猜到侯爷是怎么死的，所以没有听杜家的话，而是先看向侯夫人，直到侯夫人点头示意，他这才走到侯爷的遗体旁。侯爷是中毒而死。楚仵作说的不错，是我故意下毒毒死侯爷的。此时，杜琼刚好在小厮的搀扶下走进房间，看到眼前的情景，再听到母亲的话，杜琼瞬间悲痛不已。母亲，你琼儿，他杀了卓儿，我要为卓儿报仇。佳儿，你将母亲送官吧。侯夫人不在乎自己的下场如何，只求杜家能干干净净的继承侯位。杜琼则是痛心不已。杀人偿命本是天经地义，可若在家中这般互相残杀，荣安侯府迟早会走向覆灭。二弟，母亲说的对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就是荣安侯府的侯爷。母亲，大哥。二弟，母亲，大哥，我刚才看了，父亲不是谁毒死的，父亲只是因为三弟离世，伤心过度，这才跟着三弟去了。你们节哀，本侯这就安排父亲和三弟的后事。杜家说完，失魂落魄地走出房间。楚昭云连忙跟上。楚仵作，我若是不那般逼迫父亲，母亲是不是就不用背上一条人命？而且我口口声声说杀人偿命天经地义，可到了母亲这里又下不去心，你说我是不是做错了？侯爷，这是您的家事，我一个外人没有立场评断。而且侯爷现在应当向前看，已然发生的事再想也没用了。哎，罢了，楚仵作好生休息，明日再出府吧。侯爷好生料理老侯爷和您三弟的后事吧，我就不叨扰了。我本想凭借侯府这一案再变京城扬名，如今案子虽破，却不能向外声张，当真是无可奈何。罢了，归去也。楚仵作留步。何事？楚仵作，这是侯爷给您的酬劳，请您务必收下。这也太多了。楚仵作莫嫌多，这还有呢。这是老夫人让送来的，说是昨日允了楚仵作的。这桩案子虽没收获名声，银子倒是实实在在收了不少。按规矩，衙门办事收这么多银子不合情理，但我若不收，侯府的人恐怕不会相信我会守口如瓶。罢了，我还是收下吧。楚仵作，这是侯府的一点心意，你若拒绝了，我二人回去高低也得蜕层皮，所以楚仵作便收下吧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便不客气了，还请帮我谢谢侯爷和夫人。一定。对了，我家侯爷还让我转告楚仵作一句，我家侯爷说侯府一事，楚仵作顶多和推司大人有个交代即可，切莫再泄露给旁人。这是自然，请帮我转告侯爷，我定不多嘴。如此便好，那楚仵作慢走。楚昭云将银子装进一个袋子里，转身离开侯府。他本想直接回义庄，可因手中银子太多，只能先回永清伯爵府。但他刚到伯爵府门口，就碰到了正要外出的楚宁云。三妹这是去哪儿了？怎么满脸的不高兴？二姐姐办完差事了。是。三妹，我劝你还是别回家了，一旦进入，今天恐怕就出不来了。我可是费了好大的劲才出来的。为何？因为母亲他们正对着一堆男子的画像商议你的婚事，还让我也帮忙相看。幸好我跑得快，所以三妹你还是别回去了。二姐姐你说的对，那我偷偷进去放下东西，就立刻出来，不叫他们发现我回来过。楚昭云本就不急着嫁人，对所谓的相看更是毫无兴趣。他匆匆进府放下银子，随后又悄悄溜了出来，赶往衙门跟周推司交差。杜卓竟然是被自己亲生父亲害死的，当真是可怜。可怜吗？他强抢民女，草菅人命，其实他死的也不冤。可听你说了详细经过，那杜卓对他的小厮倒是很好，不然那小厮也不会这般尽心帮忙查案。对自己人好也掩盖不了杜卓不把其他人当人看的事实。也是，杜卓该死，说到底还是侯爷可怜，养了这么个儿子，最后还为其丧了命。听到周推司的话，楚昭云一阵摇头，不再争辩，与其争辩是非对错。周推司，我明日就将验尸状和验尸格目送过来，我先回义庄了。行，对了，侯府的事莫要再同旁人说，你知我知即可。明白。楚昭云辞别周推司，前往义庄。刚进义庄大门，就听到一道阴阳怪气的声音传来：“哟，这不是楚仵作吗？听说周推司没验出来的死因，都叫楚仵作验了出来，真是出尽了风头。你这是替左章鸣不平？奇了怪了，你和左章的关系不是很好吗？周推司怎么不叫你去验尸？该不会是你的技艺不如左章，所以周推司都懒得叫你吧？”你楚昭云，别以为自己验尸水平高就了不起了，说来说去，你就只是一个仵作而已。验尸水平高自然了不起，而且仵作怎么了？仵作也比你厉害。你就在二人争执之际，江望月走了过来。哪个仵作不希望自己的验尸水平高？王爷，你说话真有意思。江望月，这和你有什么关系？院子这么大，旁人还不能说话了，就你能说话？我不同你争辩。既然楚仵作这么厉害，那楚仵作说说侯府到底怎么回事？杜卓的死因是什么？这家伙难道是替左章来打探消息的？不过这么低级的激将法还激不到我。侯府本来是不让说的，不过王仵作既然问了，那我便说。若是日后有什么流言蜚语传了出去，这侯府的怒火可得王仵作自己承担了。毕竟是王仵作拦着我非要问的。就是，王爷你是第一天当仵作吗？什么该问什么不该问心里没数。
我就是随口一问，不愿意说就算了。那你前几日验的李府那事，你说什么死因，正好让朝云了解了解你那一片的事。哼，懒得跟你们掰扯，话不投机半句多。王姨甩着胳膊，嘴里嘟嘟囔囔的走远了，脸上满是烦躁。江望月看着他的背影，无奈的叹了口气。朝云，你别和他生气，就当是个碍眼的蝇虫。确实碍眼，我还是第一次遇到这样的人。日后还要和王姨、左章长期共事，我本以为之前的下马威能让二人收敛些，却没想到他们如此没有分寸。不如我想个法子，将这二人赶出义庄。反正他们验尸水平不佳，不如把位置腾给有真才实学的人。朝云，你在想什么？没什么，大家伙都在做什么呢？有什么我能帮忙的吗？你先去写验状，写完了收好，别叫左章偷偷瞧了去了。啊，这都得防吗？看来我得尽快把这两个碍眼的人赶出去。我还是帮大家伙验尸吧，验状和验尸格目我晚些时候逼着他们再写。好，大家伙都在后门呢。后门？楚昭云一头雾水的跟着江望月去了义庄的后门，见到康春和左章脸上系着面巾，这场面他很熟悉。看来有些在义庄放了太久又无人认领的尸体，又要被拉去乱葬岗了。我要和他两具埋尸，我们走了以后，你帮我们关上后门就行。好。哎呦，我脚扭了，在平路上，你站着一动不动，怎么会扭到脚？就是扭到了，正好楚仵作来了，那就和我们轮着去乱葬岗，毕竟都当了仵作了，也不能再指望别人怜香惜玉。没问题，这是我分内之事，只是左仵作直说就行，何必还装脚扭了？随你怎么说，反正你这次得去。哼，真是上不得台面。康仵作、楚仵作，咱们走。对了，大家伙都记着，这次左仵作没去，下次轮到的仵作里还得有他。切，前头路上是什么？好像是个死人。这谁干的缺德事？再走几步就到乱葬岗了，怎么把人扔到路上？还真是个死人，还是个女的，咱们把她一起拉过去埋了吧。江望月和康春将尸体抬到推尸车上，当楚昭云看清尸体的面容后，顿时一阵失神，因为这个女人不是别人，正是芸娘。原来老侯爷说帮芸娘赎身是谎言，他竟然真的将芸娘灭口了。侯爷竟然真的将芸娘灭口了，我还是低估了老侯爷的恶。日后若是再碰到杜家，我一定要如实相告。朝云，怎么了？你是害怕吗？别怕，有我和康哥在，不会有事的。我没事，就是有点累了。楚昭云直反恶心。埋完尸体后，三人往回走。朝云，这2天查案你也累了，就别去义庄了，直接回家休息吧。好，我先回家去写验状。楚昭云回家后，不到1个时辰就把要交差的文状写完。这时大姐楚淑云找了过来。朝云，母亲这几日张罗着给你我2人相看，可惜你一直不在家。大姐，我看你眉头紧锁，莫非是在忧心此事？是啊，汴京城里有头有脸的儿郎我心中都有数，太好的我也够不着，不好的我也看不上。大姐是想嫁人了？我若是像你一样有本事，自然不想嫁人，把身家都托付在一个男人身上，怎么想都不妥当。可我没这个本事，若是一直不嫁人，难道要让家里一直养着吗？虽然祖母母亲还有大哥大嫂都不是苛刻的人，但我还是想早点找个可靠的人嫁了。朝云，你呢？你想嫁人吗？没什么想不想的，碰到有缘人自然是要珍惜，碰不到也不着急。我要是有你这心态就好了，你早些歇息吧，等你有空我再来找你说话。对了，朝云，下月初1是外祖母的寿辰，你可要抽出空来，咱们家4个姑娘都要跟着母亲去。真云妹妹也要去吗？我来汴京这么久，还没见过真云妹妹呢。她自然是要去的，你见了她就知道了，她那个性子，都被姨娘养小气了。等她长大些就好了。送走了楚淑云，楚昭云想了想王姨和左章的事，便睡了。次日一早，他早早到了义庄，见到王姨和左章进入义庄后，他灵机一动，这2人对我心怀不轨，不如试探一番。想到这里，他装模作样的写画起来，确定2人看到他在写东西后，这才起身离开，将书卷留在原地。他看的什么书？好像是大圣的律法书。他还以为自个能当提刑官不成，做梦。不过我方才看他写画的，不知道写的是什么。要不我们悄悄看一眼？这不好吧？我们这也是怕他写对义庄不利的事情，是监督不是偷看。有道理。王姨和左章上前查看，偷楚昭云的笔记。院子里的楚昭云露出一抹冷笑。这时，江望月提溜着一桶7宝素粥走进了院子。不好意思，今天看了点热闹，所以就来晚了一些。大清早的，有什么热闹吗？朝云，你还记得昨日咱们出城埋尸时碰到的那对进城的马车吗？记得，是要伤，还真让你闻出来了。我方才又瞧见他们了，正在东大街卸货呢。江望月话音刚落，就看见王姨和左章一脸不悦的从屋里走了出来。这俩人什么毛病？大清早的脸拉得比驴脸还长。我方才在屋里写东西，见他2人进屋，我料定他们会去偷看我的书，于是就故意抄了一页大圣律法加进书里。现在脸色这么臭，肯定是意识到被我耍了。你往日都叫我别和他俩一般见识，现在怎么自己还生上气了？倒不是因为他俩生气，而是我心里堵一口气。昨日我跟着邹推司查了半个多月的案子结了，
结案了还赌着气？我跟着邹推司找了很多线索，最后也查到了凶手是谁，铁证在前，那人也无话可辩。但是凶手行凶一事根本就毫无逻辑，他的动机根本就不合理。最后邹推司着急要走，我也没听见苦主质问凶手，也没见着凶手痛车的模样，真是憋屈死我了。验出了死因，找到了线索，抓住了凶手，我们已经做到了能做的一切。说的也是。这时，王姨和左章来到楚昭云两人面前。楚昭云，你要是闲着没事，就把院子里的落叶扫了。要是推司来了一桩，看见这么多落叶，成何体统？树叶落得满院子都是，显得一桩乱糟糟的。楚昭云，你赶紧扫扫。你说的很对，那你打扫干净吧。我扫，你让我堂堂7尺男儿扫落叶，不行吗？昨日埋尸时左章不是说仵作不分男女吗？怎么今日扫落叶又分男女了？再说了，谁规定打扫庭院就是女子的活计？你是弱到拿不动扫帚，还是眼瞎看不见叶子落在哪里了？强词夺理，谁家不是女子干这些活计？我家就是。哦，那你娘、你夫人和你女儿遇见你还真是倒霉。楚昭云，楚昭云仰着下巴等待王姨的下文，却见王姨突然一脸恭敬，随后越过他朝门口跑了过去。邹推司今日怎么得空来一桩了？我去叫将仵作出来，把在这的仵作都叫出来。好，邹推司您稍等。王姨急匆匆往里跑，楚昭云则是上前给邹推司见礼。邹推司，我是新来的仵作楚昭云。我听周推司说过你，他听说你昨日在侯府的差事办得好，是周推司抬举我了。不必自谦，差事办得好就是办得好，总不能因为你是个女儿，衙门就抹了你的功劳。多谢邹推司。话音刚落，王姨就带着义庄里的仵作们走了出来。除了上午外出验尸的刘侃，其余仵作都已到齐。眼下有桩要紧差事，需要3个仵作随我外出一趟。左章跟着我，望月先留在义庄，把昨日结案的验状和验尸阁目写完。是。邹推司，我今日无事，我也去。好，还有谁手头没要紧事？邹推司话音落下，前厅里一时无人搭话。楚昭云正愁左章和王姨没机会对自己使坏，立刻抓住机会。邹推司，我也去。楚昭云的毛遂自荐让其他仵作都吃了一惊。邹推司不知几人间的矛盾，只当是他积极办差。那就你们3个带好自己的工具跟我走吧。楚昭云、左章、王姨3人带着工具跟邹推司坐上马车。邹推司不发话，3人都不敢掀帘子往外看。楚昭云悄悄感知着方向，发现马车正往内城高处走。今日这差事，不管看见什么听见什么，一个字也不能往外漏，不然出了事我也保不住你们。明白，邹推司放心，我们来这就是验尸的，不多听也不多看。是，邹推司放心。楚昭云见邹推司点头准备下车，连忙抬手推开马车车门。邹推司，当心马车不稳。邹推司下车后，楚昭云抢在左章前头下车，左章和王姨面面相觑，真面目露出来了，虚伪小人，就是真会巴结人。不过他这次可算是落在咱们哥俩手里了，我们一定要借着办案的机会，好好收拾收拾他。楚昭云没在意身后的嘀咕，抬头看向眼前高大的石门。这里不是皇家寺院、禅宗圣地相国寺吗？邹推司怎么带我们来这里？难道有贵人在此遇害不成？你们2个怎么还不下车？要我来请你们吗？不敢，来了。左章和王姨手忙脚乱的下车，低着头跟在邹推司身后往里走。进了相国寺，邹推司放缓脚步，一边走一边问3人：你们可听说过相国寺的得道高僧净坛大师？听说过，听说净坛大师是专门给皇家祈福的人，只有每月15才会见咱们这些普通百姓。而那些得道大师指点的人都说净坛大师是得道高僧。推司，咱们今日能见到净坛大师吗？这2人真是天真，没看见邹推司脸色不好吗？蠢货！邹推司，莫非是净坛大师出事了？正是，不仅是净坛大师，王推官悄悄给我捎话说，这件事还把皇室的人也牵扯进来了。皇室的人，看来今日恐怕不能回家了。4人一到相国寺，一个小僧人便迎了上来。可是衙门的推司，正是。几位快跟我来吧，王推官在里头等着呢。小师傅能否说说寺里发生了何事？净坛大师昨日圆寂，可不知为何，净坛大师的徒弟乐之师叔今日却在藏经楼死了，而且死的还有晋王府的延旨郡主。原来如此。还好不是皇子皇孙，否则就难办了。邹推司松了一口气，很快小僧人将4人带到了藏经楼。4位进去即可。好。王推官，下官来迟了。来得正好。断题点，这位便是邹推司。邹推司，此案事关重大，定要全力以赴配合皇城司查出真相。一定。断题点，陛下先前给了下官去一趟江南西路的差事，那下官便先告辞了。去吧。断题点放心，下官一定。客套话不必说了，先验尸。是。邹推司低头，这才看清书案旁趴着一位已经身亡的僧人，而身亡僧人的旁边还站着一位身披袈裟、闭眼念经、捻着佛珠的僧人。敬玄住持，说说吧，此人是谁？又为何会死在藏经楼？此人法号乐之，是净坛的弟子。至于为何死在这里，老衲也无从得知。邹推司，上前看看。是。左章，你来验尸。我？对，手脚麻利点儿。是。左章犹豫了几秒，最终还是顶不住众人的压力，上前验尸，确定乐之身上没有外伤后，连忙拿出一根银针插入乐之喉咙。银针变黑，邹推司，段大人，死者是中毒而亡。
中毒而亡。竞选住持，看来这相国寺还有事瞒着我等。出家人不打诳语，断题点。老衲说的都是真话。乐之中毒一事，住持可知？不知。相国寺内的僧人都是同吃同住的，谁能给他下毒？又为何给他下毒？那敢问住持，乐之近几日可有不妥？昨日净坛下葬时，乐之精神恍惚，颇为伤心。除此之外，乐为，你同乐之住一间禅房，他可近几日有不妥？回主持，乐之师兄近日并无任何不妥。今日是你在藏经楼门口扫地。回主持，是我。小和尚，你看见乐之进藏经楼了？看见了，我还同乐之师叔打招呼，他还夸我扫地用心来着。那从乐之进藏经楼到你发现他死亡，中间隔了多久？我跟清简师兄听到尖叫声就冲进来，一进门就看见乐之师兄趴在书案上，我们也不敢靠近，就赶紧去叫了住持。我才扫了2棵树之间的落叶，约莫不过1盏茶的功夫。你没靠近，怎么知道乐之死了？是清简师兄说的。我当时看见乐之师叔趴在书案，一只手耷拉在旁边，我就下意识觉得乐之师叔死了。我也没多想为什么会这么觉得，就赶紧跑去告诉住持了。你也是在藏经楼扫地的？不是，我是在大雄宝殿负责帮香客祭香的。今日是有几位施主供奉了经书，我这才拿过来。不曾想，刚到藏经阁就听见了乐之的尖叫声。既是偶然路过，那便没有作案时间。乐之进藏经楼不过1盏茶时间，这说明他应该是进藏经阁才中毒的。可楼里只有乐之和楼上的郡主。邹推思，乐之当真是中毒而亡。银针发黑，应是中毒，但是我已经检查过了，乐之身上并无外伤，而扎入他喉咙的银针也变黑了，说明他确实是中毒身亡。那可未必，银针发黑不一定就是中毒。楚昭云，现在是在验尸，你莫要为了个人恩怨与我作对。既然有争执，那楚仵作，你重新验。是。死者七窍内并无淤血，唇口上并无齿痕，这都是未中毒的迹象。楚昭云说完，将银针插入死者喉咙，片刻后取出，银针依旧发黑。这不是和我验的一样吗？是吗？楚昭云从匣子里拿出一块皂角，要了一碗水化开，随后将银针插入碗中。段大人请看，方才发黑的银针，此刻已重新鲜亮。方才住持说相国寺僧人同吃同住，可否让我探探别人？段景耀看向清河小僧人，清河乖巧地走到楚昭云身侧，张开了嘴。别怕，我不往里探，不会伤着你。好，楚昭云将银针探入清河口中，取出之后，银针同样变黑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我怎么也探出来银针发黑？这怎么可能？楚仵作也探一探老衲的。推思，我银针不够了。左章、王仪，速速将你2人的银针都给楚昭云。左章和王仪心中虽不情愿，却也不敢违抗，只能不情不愿地交出银针。拿到银针后，楚昭云如法炮制，银针又变黑了。楚仵作，这是为何？银针验毒，验鹤顶红最准，验其他毒物也能有5、6分准头，但有时吃了某些吃食，也会出现相同结果，比如食用了鸡蛋黄。可出家僧人从不食鸡蛋。那今日午饭你们吃了什么？可有食用韭菜或者大蒜？楚仵作怎么知道？我们早晨和中午都吃了韭菜。如此便是了，韭菜能让银针变黑，所以乐之并非中毒而死。楚昭云说完，重新检查死者身体，依旧没发现明显伤口。他抬头看向段景耀，段景耀立刻会意上前。段大人的嗅觉比我灵敏许多，可有闻到血腥气？确实有一股淡淡的血腥味，不过我不确定是乐之身上的还是楼上的。楚昭云皱起眉头，他对楼上的情况一无所知，只隐约猜到楼上应是颜值郡主。既然有淡淡的血腥气，说明他定有疏漏之处。在左章和王仪的注视下，他更加谨慎地探查，很快发现一旁矮凳上的颜色深浅不一。段大人请看，这颜色深的地方是不是血迹？楚昭云话音刚落，自顾将乐之的身体翻了个身，一把匕首的刀柄赫然映入眼帘。大人，死者后门里被插入了尖锐匕首，这才是死因。楚昭云说完就要去检查，段景耀却连忙拉住了他的手。这种事就不用楚仵作来做了。白泽，是大人。白泽立刻上前，将匕首从乐之体内拔了出来。周围众人纷纷侧身，避开眼前的污秽之物。竞选住持黄承思先替相国寺将乐之的尸身抬到僧房看管，住持可有异议？老衲没有意见，不过老衲很想知道是何人害了乐之，还请大人允老衲跟随大人一起查案。查案的事先不急，该验的尸还没验完。段大人的意思是，晋王府的人没来之前，谁也不能动颜值郡主的尸身。昨日不是还有一位死者？大人说的是净坛大师，净坛大师乃是作画圆寂，难道其中还有蹊跷不成？暂时不知，不过我们也得验验净坛大师的尸身。段大人，净坛大师是汴京城百姓口中的高僧，这般做恐怕会遭人诟病。得道高僧，仙风道骨，我想住持心中应该明白这名声是怎么来的。不过，就算他真是得道高僧，段某也不怕这些非议。可是，净坛得道高僧的名声和相国寺的神威，都是在青天剑的授意下刻意营造的。经段景耀这话的意思，难不成青天剑的意思，并非陛下的意思？罢了，大人请随我来。净坛大师的尸身葬在了相国寺最北边的湖里。在竞选主持的带领下，一行人出了藏经楼主楼往北走。净坛何时水葬的？老衲为他诵了749遍法华经，今晨才下了水。
法华经开尽显远，应身受命之近，法身受命之远，住持是信了作画一说。想不到段大人对经书也颇有造诣。太后喜欢听经，我偶有听了一些。段景耀和竞选主持交谈，楚昭云则是瞥见左章和王仪正在交换眼神，他不动声色低下了头，装作没看见。这俩人应该是沉不住气了。很快，一行人走到了湖边，湖水静谧，未见任何波澜。几人乘着2艘小舟上了湖中央的小岛，岛上伫立着一座小塔。段某以为相国寺无塔，所以才水葬净坛法师。竞玄没有回答，而是指着一处湖水。阿弥陀佛，净坛就葬在此地。只是我寺僧人少识水性，今晨也是请了寺外之人下了水，还请皇城司进净坛上岸。提点大人，不如让我们仵作下水，旁人怕是不懂验尸之道，随意乱碰净坛法师的尸身，反而不妙。我手下的碴子都是有分寸的人，不会乱碰尸身。段大人，既然我们左仵作要求，那便让我们下水吧。他想干什么？既然你们这么要求，那也不行。不过你们3人都识得水性吗？识得。楚仵作毕竟是女子，还是莫下水了。我跟王仪2人足矣。这家伙能有这么好心？无妨，你能做的我也都能做。3人走到了湖边，趁着众人视线都在仵作身上，段景耀给了渔夫一个眼神，渔夫悄悄绕到了塔后。怎么会是这个姿势？就像是一个人很冷才故意蜷缩成这样。这时左章用手势示意王仪抓着净坛法师的手，自个则是去解绑在净坛法师脚上的绳子。楚昭云不疑，跟着左章下潜，湖水浑浊，等他解开净坛法师的绳子上后，这才往上游。等等，我怎么游不动了？好啊，左章竟然把绑着石头的绳子悄悄系在了我的脚上，左章还真想杀了我。左章和王仪已经向上游去，楚昭云则是蛇身往下游，去解系在脚上的绳子。净坛法师带上来了，左章和楚仵作呢？他和左章在水下举着法师，不是在下面的吗？好险，差点就上不来。左章，楚仵作呢？楚仵作，他不是和我……等等，楚仵作呢？不好，快救人！大人，不好了！我方才悄悄下水，远远跟着3个仵作，看到其中一个仵作把石头绑在了楚仵作脚上，他没有上来。我想去救人，但已经憋不住气了。什么？把这2个仵作抓起来，我去救他。左章，你好大的胆子！推司，我冤枉啊！我什么都没做。冤枉！方才段大人说要让手下的碴子下水，你非说要仵作下水，随后又击楚仵作，用脚趾头想都知道是你干的好事。左章，你真是找死！不是我，定是王仪，竟是他。左章，你少血口喷人！方才我在上面扶着净坛法师的手，是你和楚昭云下去解的绳子。你们真是太令我失望了。阿弥陀佛，楚仵作技艺高超，这是遭了极恨才惹来性命之忧，望楚仵作能够平安无事。不是这么回事，不是这么回事！闭嘴！我家大人一定会将楚仵作救上来的。若是楚姑娘出了事，你2人都得偿命。可没过一会，楚昭云就浮出了水面。楚姑娘，我家大人呢？段大人，段大人下水去找你了。什么？我没看见啊。我在这，可有受伤？没有。那就好，这2人害人性命，先关押起来，容后再审。拿下。大人冤枉，这事和我无关，都是王仪干的。大人明鉴，我什么都没看，不信问楚仵作，不是我去解的绳子。你胡说，王仪你污蔑我，邹推司，相信我，真的不是我。你们2个真是太令老夫失望了。段大人，此事全凭皇城司处置。绑了。段景耀眼中满是冷意，绑了左章和王仪后，众人带着净坛法师的尸身回了寺庙。在换衣服的间隙，段景耀找上了楚昭云。你是察觉了左章和王仪对你有恶意，这才将计就计，以身涉险，引他们对你出手的。大人明鉴。愚蠢，你懂不懂？身为一个仵作，不能随意便将自身置于危险境地。段大人这是在关心我吗？大人，我错了。哼，若是这湖比你想象的深，若是你解不开绳子，若是我也不能及时到你身边，你今日就会丧命于此。大人，我这不是没事吗？别生气了。我是气你冲动，气你不把自己的安危放在首位。你想把他2人赶出衙门，有很多法子，不是吗？就算真没法子，你同我说，我难道不会帮你吗？大人说的是，今日确实是我冲动了。不要忘记你来汴京的目的。若是你的命都没了，谁替柳阿公讨公道？大人，我真的知错了。那就行，一会儿多喝2碗姜汤。段景耀说完，起身往外走。楚昭云连忙跟上。片刻之后，2人抵达安放净坛大师的尸身的禅房。我去验尸了。楚昭云戴上手套，含上苏合香橼，用热水浸湿了干布，敷在了净坛的膝盖和肘部关节处。敷了片刻，上手使劲揉着关节处，这才掰直了净坛的四肢，也看清了净坛的长相。饱满的额头，柔顺的远山眉，若这双眼睛睁开，定是慈悲又清澈的眼神。不过，我以为所谓的得道高僧是位老者，却没想到这净坛大师看着也才30多岁。看了一眼净坛大师的面容后，楚昭云仔细查验，没有外伤，也查不出来是中毒。难道他真是自然作画的？竞选主持，昨日净坛大师作画是何场景？可有前因后果？净坛每隔5日会在寺中讲经，昨日正是讲经的日子。不是说每月15百姓们才能见到净坛大师吗？非也，净坛每隔5日都会讲经，来相国寺的施主平日里也能见到他。不过净坛每月15才会接待香客，为其祈福披挂或答疑解惑，所以只有15那日，香客们才能同净坛说上话。也就是说，昨日大家只能听净坛讲经，却没有人能靠近他和他说话。
正是，我记得净坛在莲座上，离他最近的施主也有10步之远。说完，静玄看向身后的清河。清河，叫清简进来。是。我昨日未曾去大雄宝殿听经，清简，你昨日可有见到净坛作画？我看见了，净坛大师昨日讲的是《金刚经》，我正听着，净坛大师突然没了声音，我还以为净坛大师是给大家留了思索的空隙，等了许久，我才抬头去看，谁知净坛大师竟然闭着眼。你在净坛身侧？我在第3排最边上站着，中间的位置都是留给各位施主的。当时净坛大师身侧只有乐之师叔一人。你接着说。净坛大师没了声音之后，乐之师叔也意识到了不对劲。我见他嘴动了动，应该是小声叫了净坛大师几声，大师没反应。乐之师叔这才去探净坛大师的鼻息，然后乐之师叔就瘫坐在地，似乎被吓得不轻。他只是吓得瘫坐在地，可有说什么？